其实那女人的身手很一般，是我们两人轻敌了，对她没有防备，这才让她突然用背后的擒拿手得手的。我们现在就去把她抓回来。算了。霍景衍沉默了一会儿，突然又笑了。送上来的零食吃腻了，偶尔也想打点野味儿，是不是？他玩味地看着门口林小小消失的方向，笑道：猫捉老鼠的游戏我喜欢。少爷，那现在去调查一下他的身份，我要好好陪他玩玩。林小小大步往前走，一直走到一个僻静的角落里才停下脚步，小心地朝身后看了一眼。还好霍景衍的人没有追上来。你好，我想问一下你们负责这几个包厢的领班在哪里？领班？我就是领班，你找我有事？我怎么没有见过你啊？他话音刚落，林小小就骤然捂住他的嘴，拖着他进了卫生间，反手把门也锁上。你干什么？我什么都不知道，你想要什么直接说。5年前，你负责的包厢里进了一男一女，女人是喝醉的，还记不记得这件事？5年前？时间过去太久了，我不可能记得你说的那件事。不过，我们酒店是有监控的，你可以……说到这里，领班突然停了下来，眼底闪烁着猜测的光，不敢置信地道：你说的不会是那天晚上吧？是不是001房间？看来你记得这件事。不不不，我真不记得了。我之所以知道你说的这件事，是因为很久之前有人调查过。我去帮那帮人查了监控，但是这事也太巧了，正好当天摄像头是坏的，第二天检修的时候发现才修好，所以我确实不知道。你怎么证明不是在撒谎？林小小怔住，心里一痛，难道小白的病情注定没有一丝希望？我没有必要对你撒谎啊，我手里现在还有当时搜索录像的记录，那天确实没有。领班看着林小小惨白的脸色，很怕他继续做出过激的事情了，连忙掏出手机证明自己。你走吧。离开了雪域，他失魂落魄地回到家，最终还是又拨通了那通号码。我再加20万，请你一定要找到那个孩子。唉，我会尽量的，但是我不敢向你保证。谢谢。挂断电话，林小小悄悄打开卧室门，小白躺在他的小床上睡得正香，呼吸均匀。你放心，妈咪永远都不会丢下你的。就算再难，他也要想办法让小白健康长大。翌日，林小小一早就到了剧组。小小，你怎么了？我怎么觉得你今天状态不是很好啊？我没事。早上第一场是你的戏吗？哎，别提了，这场戏我一点都不想拍，你都不知道。正准备多说两句的时候，场务的声音突然响了起来。林瑶准备。哎，不跟你说了，我先去把这场戏演了啊。不远处，林轩轩穿着一套粉色的窄腰古装，仙气飘飘地站在镜头前。姐姐，早上好啊。他皱了皱眉，直接把林轩轩无视了。今天要拍的戏是林轩轩饰演的陈玉林被大娘虐待的戏份。陈玉林亲生母亲早早去世，大娘是她的后母，因此很不喜欢陈玉林，经常找她发脾气，还拿她身边的人出气。而林瑶好巧不巧的，现在正是陈玉林身边的婢女。大娘，纵然玉林有1000种10000种不对，但那都是我的错，你只要打我就好，千万不要对无辜的人发火。哼！大娘看都不看他一眼，大步朝着林瑶走了过去。不要，不要打青青，青青是我最好的婢女。大娘，你不满意的话就打我吧，不要打她。陈玉林见状，
立马跑到大娘身边，紧紧拉着她，却被大娘一把推开。陈玉林顿时惊呼一声，柔弱地倒在地上，眼角滑下一行清泪。演得不错啊。林小小眼底划过一抹冷意。果然，看见那个饰演大娘的女人抬起手，凶神恶煞地对着林瑶饰演的青青，就是狠狠一巴掌抽了过去。看，怎么回事？前面大家都演得挺好的，明明一遍都能过的，林瑶，你不要浪费大家的时间和感情。对不起，导演。林瑶被打得半边脸通红，捂着脸狼狈地道歉。我刚刚没反应过来。那个女人打得实在太用力了，她耳朵里嗡嗡嗡一直响，什么都听不见。前面的视频保留，从挨打这里再开始，争取一遍过。很快，重新拍的戏份又开始了。打他这个贱人又怎么样？陈玉林还是虚弱地躺在地上，而饰演大娘的女人凶悍地上前一步，又是狠狠的一个巴掌打了下去。林瑶捂着脸哭道，小姐是……然而她还没有说完，那个饰演大娘的却抢先把下面的台词先说了出来。哎呀，不好意思，把台词记混了，再来一遍吧，导演。怎么搞的？这么简单的戏份都弄不好？小贱人，打你也是应该的，谁让你不会站队，认错了主子呢？怎么搞的？台词明明不是这么写的，你看剧本了吗？台词是这样写的吗？不好意思啊，导演，我确实记错了。这样吧，咱们再来一遍。现在，就连瞎子也能看出来他是故意整人的。陈立凡皱了皱眉头，一方面是要节约时间和器材成本，另外一方面也开始有些心疼林瑶。只不过是一个小配角，却被针对成这样。要不就先……陈立凡清了清嗓子，正要说要不然等下次再来补这场戏，林轩轩却忽然从地上爬起来，怜惜地看了眼林瑶的脸，然后十分好心地对着站在场下的化妆师招了招手。你们看，她的脸色有点红，这样上镜会出问题的，再弄点遮瑕遮一下吧，辛苦了。场下立刻冲上来两个化妆师，用手中的刷子蘸取浓厚的粉底液和遮瑕，开始往林瑶脸上涂抹。导演，这阵势看起来有点像是故意的呀，就你话多。他又没瞎，怎么可能看不出来？导演，这么下去浪费的也是咱们的时间呢。你知道什么？林轩轩和林瑶可是一个娱乐公司的，按道理来说，遇见这种事儿，同一个公司的要站在同一战线。你看看林轩轩都没说话，你心里还不明白吗？他虽然很看好林瑶，但却没有必要为了他去得罪林轩轩。毕竟林轩轩帮剧组拉了不少投资。导演，那咱们继续吧，可能我今天状态不太好，不过再演个五六遍的肯定能演好。林瑶脸色苍白地捂着脸，耳朵也嗡嗡响，什么都听不见。嗯，好，开始吧。等一下，一道清脆的声音响了起来，众人一阵震惊，齐刷刷地朝着林小小的方向看去，更是有不少人嘀咕道，疯了吧。就是，虽然林瑶很可怜，那还不是因为她还敢站出来，下次打的就是他了。那个人说的不是够明白了吗？站错了队，反正我以后可是不敢和林小小说一句话了。众人下意识地离他远了一点，低声议论着。林轩轩唇角轻轻一勾，有些惊讶地转过身。姐姐，我们在拍戏呢，你忽然拦住我们做什么？林小小，不要耽误我们拍戏，不然这戏感啊，要是没了，说不定还要多 NG 几次，浪费的都是大家的时间，你承担得起吗？我是看你打人的方法不对，所以才想来帮你一下。林小小走过去，淡淡的道。
其实打脸还有另外一种方法，只要你学会了，安基多少次都没关系。说完，还不等他反应过来，便急如闪电地出了手。感觉怎么样？林小小，你居然敢打我！我不过是教你一个打人脸的办法，既能让对方很疼，又不会留下一丝痕迹。这样就算你想整人，别人也不会知道。你不感谢我也就算了，居然还反过来指责我。你！谢青春气得肺都快要炸了，咬牙切齿的道，这里有编剧有导演，轮得到你来教我？我不教你，难道要看你一直 NG 下去？说到这里，林小小转眸望向陈立凡。陈导演，我可以提个意见吗？只要你提出的意见有用，对情节发展更好，我自然会支持。我觉得刚才那一场戏，大娘完全没有必要把火撒在一个丫头身上。哼，剧本上就是这么写的，你凭什么？那按姐姐说的，下面应该怎么演？林轩轩却在这个时候打断了谢青春的话。按照剧情的走向，下面是男主云逸天出来替陈玉林打抱不平。所以我们这里应该是要营造期待感。即使营造期待感，光打婢女的话根本就拉不起太大的仇恨，相对来说对男主的期待感也会大大降低。他话音刚落，剧组忽然一片安静，紧接着便有人小声议论起来。这么说的话其实好像挺有道理的。哼，不打婢女难道要打女主角？谁敢打林轩轩啊？对呀、啊，以我看来他就是多管闲事，陈导都什么都没说呢。众人议论纷纷。可是姐姐，剧本上就是这么写的呀，而且我们刚刚不是演得很入戏吗？你这样提议该不会是心里对我们有什么不满的地方吧？你可以直说，我一定会改正的。萱萱，别听他的。谢青春咬牙切齿地抬手指向他，大声斥责。别忘了，你只是个不会演戏的新人，狗拿耗子多管闲事，我们萱萱拍了那么多戏，难道这方面还不了解？好了，别吵了。他倒是觉得林小小的提议很好，连忙走到角落和在场的编剧讨论起来。林小小站得比较远，但是隐约能听见陈立凡说想法更好，要不要换之类的字眼。恕我直言啊，陈导，其实这个剧本我一开始就是这样写的，是林轩轩说这样太暴力了，可能会过不了审，才让我修改的。胡闹，打女主和打婢女都是打，有什么分别啊？陈立凡眼睛一瞪，他根本不知道还有这样的事。可是那毕竟是林轩轩呐，得罪他的话不太好吧？废话，还用你说吗？这件事他当然清楚，也不想当众打林轩轩的脸，但是新人的提议确实他觉得更好。哟，我这是来晚了吗？这个时候欧环却从片场门口慢悠悠走了进来，正在纠结的陈立凡突然眼前一亮，笑着摇头。没完没完，上午没有你的戏份，我还以为你不来了呢。我来又不是为了拍戏。欧环俊美的脸上露出一抹玩世不恭的笑容，走过来大喇喇坐在陈立凡身边，对着林小小眨了眨眼。你来的正好，我现在啊有一个比较纠结的问题，你也是老戏骨了，我想跟你请教一下。陈立凡连忙将他纠结的事情说了出来。这下整个剧组都安静下来，齐刷刷地看向欧环。事实上，剧组里的大部分人都知道欧环和林小小关系不一般，但是这点关系值得他得罪林轩轩吗？众人互相对视一眼，神色各异。这个嘛，我觉得林小小的想法很不错啊。是吗？陈立凡这下高兴了，连忙把锅往欧环身上一推。那欧环，去
全剧组你拍戏的经验最丰富，你来指导这场戏吧。这下他不但得到了想要的剧情，还没有得罪林轩轩，因为都是欧环干的。陈立凡的心里乐滋滋地打起了小算盘。没问题啊。欧环大手一挥，懒洋洋地坐在陈立凡的椅子上。你给我站好了，还有你，你都给我准备着，等会儿一起拦住大娘。大娘不听你们的劝阻，冲上去就对女主陈玉林用力三四个耳光打下去。说完，欧环又专门看了眼林瑶，不满的道：你怎么回事啊？脸怎么那么肿，跟发面馒头似的，这怎么拍戏啊？去给我换个侍女来。这下所有人都呆了，用震惊的眼神看着欧环。打林轩轩还要连着好几个耳光，疯了吧？还愣着干什么呀？快点去啊。陈立凡心里窃喜，觉得欧环的安排正是他想要的，于是小声催促场务。场务慌慌张张地去安排。小小，这次真的谢谢你。先别说了，去把脸洗干净。小小，你知道吗？其实我那么看不惯林轩轩还有一个原因。我和他是一起入行的，让林轩轩爆红的那部剧，女主原本选的是我。林瑶咬了咬嘴唇，终于说出了内心的秘密。以后还会有机会的，你的戏感很好，演技也不错，珍珠总有一天会发光的，相信我。嗯，今天要不是你，我的脸就毁了。小小，以后我一定会报答你的。我说什么呢？林小小没把这件事放在心上，转而去看欧环指导的这出戏。谢青春僵硬地说出自己的台词，小心翼翼地走上前去，对着林轩轩的脸空扇了几下。停，怎么回事啊？是这么演的吗？打人怎么一点劲儿都没有？没吃饭吗？要是再演不好，你可以走了，等着接你位置的人多着呢。对不起，我重新来。谢青春脸色惨白，好不容易才争取到这个角色，可是去打林轩轩他真的不敢了。咔，力气太小了。咔，声音不够响，你这点声音是准备给蚊子伴奏吗？咔，表情不够狠。欧环懒洋洋地坐着，接连给了好几个 NG。谢青春咬了咬牙，额头满是汗珠，知道接下来不认真是不行了。萱萱，对不住了。林萱萱被这几个巴掌打得晕头转向，脸也开始红肿，柔弱地捂着自己的脸，然后趴在了地上。嗯。这下欧环终于点了点头。谢青春演得不错，林萱萱的表情太僵硬了，再来一次。什么？这下就算林轩轩的忍耐力再强也装不下去了。欧环，该演的我已经演过了，你别太过分。过分？你自己来看看你刚刚演的是什么，动作僵硬，表情虚伪，台词断断续续的。哦对了，你是不是整容脸啊？你看看表情都控制不到位，你这是楚楚可怜吗？简直就是个狰狞的母老虎啊，吓死宝宝了。哎，还好我心理素质强大，不然肯定要被你吓死。你。林轩轩气得脸色扭曲，深深地吸了口气才勉强平复下来。前辈，你说的也有道理，不过我刚刚真的已经尽力了。导演，你觉得呢？这样吧，先听一下欧先生的意见，再来一遍，这也是为了你好。播出之后你的热度肯定是很高的，不能有任何的污点。那好吧。林轩轩咬了咬牙，和自己的经纪人讨论了几句，勉强同意下来。接下来林轩轩又连着挨了许多巴掌，欧环总是有理由让他重新拍。最关键的是他每次都挑得出来毛病，有理有据，让人无法反驳。
眼见林轩轩的脸像个馒头一样肿了起来，清纯可爱的模样不复存在，反而像是饱受摧残的大妈。周围的演员们忍了又忍，最终还是有不少人偷偷笑出声。好了，可以过了。陈立凡也实在看不下去了，大概扫了一眼刚刚林轩轩演的，便让他下场休息去了。小小，今天真是多谢你，要不是你的帮忙，我现在估计已经被毁容了。我先回去了，明天见。明天你看情况，如果脸上的伤口还没好的话，就先不要来剧组了，请个假也行。嗯，你放心好了，我都这么大的人了，难道还不懂得照顾自己吗？林小小有些无奈地摇了摇头。他走到路边，叫了一辆车，而与此同时，啪的一声，狠狠一巴掌响起。你算个什么东西，林瑶，别忘了你自己的身份，你还想不想留在天马娱乐了？而他面前站着的正是他的经纪人。小贱人，别以为拿到一个配角就可以翻身了，我告诉你，你吃苦的日子还在后面呢。我什么都没有做，是他先打的我，而且我也没有还手，难道非要打到被毁容你才甘心？哼，林瑶，我看你是不到黄河心不死啊，你还知道你是天马娱乐的艺人吗？林瑶顿时低下头去不说话了。天马娱乐有一条规定，那就是如果自己公司的艺人在和其他公司艺人发生冲突的时候，那么自己公司的艺人就必须无条件地站在同公司艺人的立场上。可是今天你联合外人针对我们天马娱乐的艺人，林瑶，你以后就等着被公司雪藏吧。随便吧，反正就算没雪藏的时候，你也没有帮我争取过好角色。他已经忍很久很久了，天马娱乐带给他的是什么？或许曾经是希望，就因为他不愿意接受潜规则，陪投资商吃饭睡觉，所以接不到好的剧本，公司带给他的只有屈辱和无穷无尽的打压。他累了。林小小并不知道自己离开后发生的事情，她回到家就忙碌起来。妈咪，我今天作业提前写完了，我们一起做饭好吗？好。两人一起做着饭，又一起吃完收拾好。她正准备带小白去附近公园走时，放在桌上的手机却突然响了起来。汤姐，有事？你看微博了吗？还没。发生了什么事？你可以去看一下，这件事闹得不小。即便如此，汤烟的语气里似乎没有多少焦急，甚至还淡定地安慰道：没事，这都是小事，不过最近可能会对你有一点影响，你不要太往心里去。好的。林小小点头，随后用歉意的眼神看向小白。妈咪，小白不想出去了，小白想回屋看书。好。林小小的声音微微有些沙哑，他的小白啊，总是懂事的让人心疼。目送着小白走回房间，他连忙点开了微博。林轩轩埃尔光的热搜正在飞速飙升，居然已经到了热搜前10的位置。这几个词语后面还跟着一个生气的表情，足以令人感受到粉丝们的心态了。林小小点进话题，果然发现有大 V 把下午片场里发生的情况发了出来，只不过却是剪辑过的。一开始就是林小小提出建议，说剧本不合理，然后林轩轩有些为难，最后欧环过来力挺林小小，陈立凡一脸无奈的样子更改了剧本。看到这里，林小小几乎要为这个剪辑师拍案叫绝了，她硬生生地被剪辑成了一个盛气凌人的女人，而欧环则是她强行搬来的救星，用来威胁陈立凡用的。这样一来，顿时激起了群众的怒火。因为《云天传》受到了不少人的关注，所以一看到剧本被胡乱更改，不少人就在下面开始骂了起来。汤烟
给他发了一条语音。看完了？嗯。林小小回复他。闹得有点大，剪辑的也很精彩。这件事你不必在意，我会让人去公关的。不过你以后也要小心点才行。我明白，但是今天的事情超过了我人类的限度。林小小微微皱眉，她在想要不要给这些在微博上造谣的人一个惊喜玩玩。你倒是挺好心的。霍家别墅。老大，你家饭真是越来越好吃了啊，请问我可不可以住在你家来啊？我保证什么都不干，你就把我当成透明的就行了，我只负责晚上吃饭。可以。顾林顿时一喜。那我这就搬过来。最近家里刚好缺一个扫地的，我觉得你很合适。喂，你也太不够意思了吧。顾林气呼呼地放下手中的餐具，正准备开口辩驳。少爷。就在这时，管家脚步匆匆地走了进来，在霍少卿耳边小心翼翼地说了一番话。